6月5日，歌手张智霖、陈慧琳在中华爱丁堡出席美心月饼宣传活动，两人均以美心月饼代言人身份闪亮登场。智霖帅气亲和笑意暖，慧琳美丽大方惹人爱，他们的到来给活动增添了不少光彩。张智霖早前和家人在英国看足球赛的时候，恰逢发生恐怖袭击事件，虽然距离事发地点比较远，但现在回想起来仍然觉得心存余悸。刚刚从英国回来，就是去看那个足球赛，可是同时也知道有那个恐砸的那个事情。我觉得从开心变成不开心，真的本来是一件很难得的一个经验，可是现在真的是也不想再回想这个事情，我觉得太伤心。智霖的儿子张牧童就读于香港国际学校，主要偏重于英文的教学模式。问到牧童的中文水平如何，张智霖笑赞儿子的普通话在班里是第一名。他确实是英语比较强一点，可是他普通话也不错啊，比我好，因为他普通话还是班里第一名啊。可是他其他的同学都是外国人的。陈慧琳原定暑假带两个儿子赴英旅行，机票、酒店等事项都已经准备妥当，但听闻英国恐袭事件后兴趣全无，忍痛取消了这次暑期之旅。本来这个暑假是要去英国的，但是因为遇到这个恐怖袭击，所以就取消了，很可惜，因为本来酒店什么都已经订好了，已付好钱了，然后他又要我付30%的罚款，好可怜。